用放屁音效整蛊一下媳妇儿，看她是什么反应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放屁了？不好意思啊，没有憋住。哎呀，臭死了！你都不能在外边放吗？全放被窝里了。没有憋住，我嘟了不得劲儿。你都不能掀开被子在外边放吗？啊，非放被窝里。有人被子都让你熏臭了。来不及了，我吃喝多了好像是。你下回再放，你给我出去放，听见没有？啊，知道了。烦死人了！我再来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又在被窝里放屁啊？哎呀，我这嘟了不争气，我吃喝多了。你怎么那么多屁啊？一会儿一个，一会儿一个。真不好意思啊，我实在是憋不住啊。憋不住你不会放外边吗？恶心死了！我知道了，我下回我处理放，我放外头。你再有屁你出去放，知道吧？啊，知道了。这次来个狠的。你干嘛呢？拉裤裆里了？实在是没有憋住，不好意思啊，媳妇儿。咦，你闻闻，你闻闻呀，臭死了，吐一个吐一个的。我吃喝多了，没有憋住，我还噗一下都出来了。哎呀，你都恶心死了，这个太恶心啊！哎呀，媳妇儿，你赶紧给我拿点这里吧去啊！如果不是滚滚滚滚，离我远点！哎呀，你快点去给我拿点这里，快点！我跟你说啊，你以后别在我旁边睡了，恶心死了。你要憋住，我吃喝多了，你赶紧给我拿点这里，你快点儿！知道了，窝囊死了，真的是，哎呦！快点儿啊！母老虎每天欺负我，我就看看我的天，黄豆丁。哦，哎呦娘！娘！哎娘！哎呦娘！娘！母老虎看我怎么整！哎呀，给你点儿！哎呀，媳妇儿，你怎么这么慢啊？你这是什么东西呀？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媳妇儿，我弄你手了。快给我擦！快！你别擦了，你干我擦哪个了？真不好意思啊。你干嘛呀？你怎么擦？咋还擦着呀？咱擦到哪儿也是。不是你忒慢，我抹了，你擦吧。这真不好意思啊，媳妇儿，我不是故意的呀。你就是故意整我的，是不是？不是我给你擦的呀。我跟你说啊，我跟你说，你以后永远别在这张床上给我睡了，你别碰我了。以后，你说你怎么这么窝囊？你放个屁都能蹦出屎来，如果不你都不能是憋着点吗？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我真不是故意的，媳妇儿，你不要嫌弃我，我是吃喝多了。哎，我这个胳膊不能要了，怎么这么恶心？你等着，我先去洗洗。你等着我洗完了，你看我怎么过来收拾你。不是，我不是故意的，媳妇儿，你回来，媳妇儿，哎。母老虎，我觉得你每天欺负我，看我怎么整你。